这央企也有被欺负的蹦起来的时候啊！中建5局去年在杭州参与了个地铁项目的投标，自己报了4.76亿，其余15家基本都在4.87亿左右，且呈规律性分布，万位是01235678901235，好玩不？没有4，这要是选手机号码，这样的号都得单独加钱。你再看看这些投标单位的名字，中铁以及中铁的射手群，中建5局价格得分得了个第1啊，但是总分没有进前5，然后5局就一口气告到甲方爸爸那儿了，结果是没有任何意外，没有任何惊喜啊，手续合理、合规、合法，不存在任何围标、串标等行为。这些项目说它围标、串标都显得低级了啊。举个小例子，咱们干设备的都明白啊，甲方往往会在后期增加一些项目，通风啊、除尘啊、降噪啊什么的，一般会问问我们怎么加合理啊。讲完之后，他们根本就没听明白啊，然后直接把我们的参数要去抄一下，参考了。再然后又把我的清单拿走了，然后再过2个月喊我去投一下，这一下利润给我卡得死死的啊！你拿我的底牌找我玩，你流氓啊！真心想挣扎一下啊，不想干了啊，抬高点行不行？然后爸爸朝我的瞪眼，接能接，必须能接，跪着接。合不合规？特别合规，合规的我都不想干了都。结果苏工那个不开眼的，他们公司也来投了，大伙都不用猜他是什么结果了吧？去甲方投诉啊！你到底是在质疑谁呀？那手续必须是合规、合法、合理的呀！